韩国驻台代表杨昌洙和家人还台，其中一站到花莲，驻台北韩国代表部提供分享。驻台北韩国代表部代表杨昌洙是旅游爱好者，他眼中的台湾拥有绝佳的观光条件，环境干净，有丰富的历史文化，便利安全，很有观光潜力。他更认为台湾温暖的人情味是吸引外国旅客在访的重要原因。杨昌洙说，台湾与韩国去年互访的观光人数双双突破80万人，不止台湾人爱去韩国，韩国人也喜欢来台旅游。台湾吹寒流，韩国也刮台风，韩国人特别喜欢台湾小吃，牛肉面、凤梨酥、芒果冰、珍珠奶茶都征服了韩国人的胃。杨昌洙笑说，他的官邸在台北101附近，假日外出听到的都是韩文，每次都让他错觉我现在是在首尔吗？杨昌洙指出，台湾跟韩国间有3个圆，是地理位置相近的地缘，文化背景相似的文缘，还有人员互动频繁的人缘。台韩间的气候也互补，台湾人冬天可以去韩国赏雪，韩国人可以来台湾享受暖冬。他期待台湾人明年2月可以到韩国平昌参加冬季奥运，享受韩国冬天的魅力。他很看好双方的交流潜力。去年11月到台湾就任，杨昌洙今年暑假就开车和家人4天3夜环岛，从台北出发，一路南下中部、南部，最后到东部再回。到台北去了南投日月潭、台南奇美博物馆、高雄英国领事馆、垦丁和花莲太鲁阁等景点。杨昌洙说，他喜欢开车旅行，因为可以看到沿途每个角落细节。过去派驻欧洲7年也是开车旅行，平均每次旅程7-8千公里。他笑说，这是韩国人的拼搏精神，也是韩国男人的责任。杨昌洙说，台湾观光条件很好，环境漂亮，拥有蓝天、青山、大海，真的是个宝岛。每个地方都有故事可以说，有的地方有文化背景，转个弯；另一个地方充满宗教色彩，还有的地方有历史背景。他和太太去年到金门，了解金门因地缘关系是见证两岸关系变化的现场，当地人介绍名产菜刀的由来，太太还当场买了一把。